同龄不同颜的明星。第一对宋小宝汪东城，40岁，汪东城保养得像个20几岁的小伙子，而同岁的宋小宝看起来就比较显老了，黝黑的肤色和脸上的皱纹更像是大叔。第二对沈腾沈凌，42岁，沈腾和沈凌两人生日只差18天，但相比沈腾的老爷满脸褶子，沈凌一脸稚嫩看不出来年纪。第三对鹿晗白宇，31岁，留着胡子的白宇成熟而有男人魅力，而鹿晗高颜值演起18岁一点也不违和，但两人是1990年出生的同龄人。第四对沙溢如尊，43岁，校草沙溢如今也发福成了馒头脸，虽然年纪和吴尊只是差了一年，但颜值上却有天壤之别。第五对汪涵吴彦祖，47岁，吴彦祖的脸绝对吊打了很多同龄人，其中就有比他大5个月的汪涵，两人站在一起一点也不像同龄人。第六对岳云鹏陈伟霆，36岁，很少有人知道陈伟霆和小岳岳同岁，完全是不同路线的两人，颜值差距也可以说是悬殊了。第七对郭德纲林志颖，47岁，不老男神林志颖是74年，郭德纲是73年，但两人同台估计都会误认为是两代人，难怪林志颖会叫郭德纲叔叔。年龄对有些明星来说只是个数字，你觉得哪对明星最令人吃惊呢？